我有一天在刷牙，哎，我发现哎奇怪，我牙刷怎么有点味道？拿下一看，哎，有点毛在上面。我没有养狗啊，他拿我的牙刷去刷狗毛跟大便啊，真的。我你知道我那时候，你知道我那时候真的是生气到一个，我气到五字经。然后他那一个礼拜哦，一直说。哎 ，baby， 你嘴巴有屎味，他不是开玩笑，是开玩笑，是真的有屎味，就有一种看他火气，你看他这个人怎么样，就真的很臭，触感是什么？哎呦，聪明，哎呦，还有那个地方，他真的是在，这个应该是我男朋友，他在指认，哎呦，你有什么要马上来？然后赌博的时候，就是我跟我朋友赌博，没有人这样讲话，不是啦，打麻将的时候玩 poker， 玩 poker， 你还没抓不够，我们都。玩的小小的，玩小的，对对，都玩的小小，其实那只是一个娱乐，然后他又会跳出来，他会跳出来把我这个娱乐抢走，然后重点是他又不会玩，我会啊，我都赢钱，我很常赢钱呢。我 poker 呢， poker 你 poker 会啊，我就用乱拳打死老师傅，就乱打，哎呦，他那个，因为他们猜不透我的思路，他那个就是一个塞鬼，他那个就是塞鬼，而且他我。跟我朋友玩没有多大嘛，那个不是在乎输赢，是你讲干话那个，哎，一千，哎，输赢啊，这样。我也想要玩。没有没有没有，这个感觉。他也来加入，把我抢走，然后我坐在旁边这样。没有没有，然后他在输赢啊，来呀呀，就学我这样。甜蜜的甜蜜的甜蜜的啦，你要把他带到旁边，两个人一起研究。哎，不是，哎，这不要，这不要，对啊，这个下次啦，我们会一起研究啊。那好啊，他又不听我的。那听他的话，他喜欢哎，他要站着玩一下，站着要赌啊，你就哎，没不不不，这个可以打什么什么，你垂帘听政。他都垂帘听政，好吧，好，他都跟我一起解决了吧？哎，马上哎，解决了吧？解决了，哎，你也蛮好说的吧？小事情嘛，小事。还有一次，他就是约我去骑脚踏车，然后脚踏车故意把坐垫拔掉，对，哎，不行啊，他不能拔，但他一拔掉会上瘾啊。真的，这么准，这么准，这么准，哎，你料事如神啊！真的就是随便乱讲，就是无料事。他家里就住北投，对啊。然后我以为骑脚踏车就是慢慢的，然后就看夕阳那种。结果他不知道发什么疯，他好像要跟我秀他的运动细胞很好一样，他就沿路用冲的。我叫他等我，他也不等我。然后我就之后那时候已经是晚上了，我就自己一个人站在那边等他一个多小时，他才回来找到我。然后我就说你怎么这么久才回来？他就说哦，我已经骑到那淡水那边再骑过来啊，因为我知道你会在这边等我啊，你又跟不上我。哦，对，秀秀肌肉，秀肌肉，这个还好哎。对啊，你们两个的问题只有一个，因为他们是个朝夕相处，又住在一起，爸爸妈妈也都很疼爱你了。本来这个我跟雅萍姐那么好，本来这个女生会不会是哎，我们祥全会不会到最后真的走到最后的人？从一开始否定，慢慢觉得哎不错，慢慢发觉她的好处，慢慢哎一点一滴已经到了不能没有你。是啊，家里的都这样讲，家里的大小事她通通参与，家人了，你已经变成家里的一部分。哎呦，对，家里都养那么多狗。对对对，对啊，真的蛮多狗的。我跟你讲，这讲到这，我有一个事我要控诉她。怎么样？她很过分。怎么了？她很过分。我有一天在刷牙，哎，我发现哎奇怪，我。牙刷怎么有点味道？哦，怪怪，那味道不太对。别人拿去刷，然后我拿下一看，哎，有点毛在上面，你知道吗？毛啊，毛哦。第二天我再要去刷牙的时候，哎，怎么我的牙刷已经掉到垃圾桶里面了？哦，我去一看，我那时候大概就知道个所以，我没有养狗哦，我没有养狗啊。他拿我的牙刷去刷狗毛跟大便啊，真的。你知道我那时候，你知道我那时候真的是生气到一个，我气到五字经，五字经，然后我拿枕头丢他，我说你为什么要？哦，我要反驳，你要反驳什么？我要反驳是因为他有电动牙刷，然后我拿的是一般的牙刷，我想说他有比较高级的那种牙刷。没有在用这个，你每天都坐在马桶上看着我刷牙，我都是用那把刷的。我还没讲完，然后那时候我就拿去刷，因为那个排水管就堵住了，我就想说拿那个排水管，对，我就拿真的要用牙刷刷，真的要用牙刷才能刷，对对对，要用牙。
牙刷才能清掉里面那个大便还有那个毛。对，然后那时候我清到一半的时候，阿姨就突然打电话上来，就说：“哎，下来吃饭。”然后我就把牙刷放到水槽那边，我没有放回原本的位置，我是放水槽旁边而已。那这样 OK 啊？对，然后我就忘记这件事。然后隔天他比我早先起床，他就可能看到水槽那边牙刷，他就直接拿起来刷。操嘴，你操嘴。然后他会发现是因为我赶快把它丢垃圾桶，因为我发现那个放在水槽那边的牙刷已经放回原本的位置，然后我心想哇，他应该拿来刷了，我就赶快把它拿起来丢垃圾桶。然后他那一个礼拜哦，一直说。哎 ，baby， 你嘴巴有屎味啊！耶，你跟你开玩笑？我觉得他不是开玩笑，我是真的有屎，我就有一种不知道他火气，你看他是怎么样，就真的很臭。哎呀，这个叫长安不见使人愁。对对对，你看这个人有多贱，你觉得这是故意的吧？哦，对，没有啦，没有啦，故意的，真的忘记了，不小心的啦。小夫妻俩相处，有时候给彼此保留一点空间。对，你会突然间婚姻当中。有一天，老婆突然间讲了一句话：“哦，我下午跟几个姐妹，我们去喝咖啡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空间出来，不是不爱他，而是保持一定的距离。来，光着脚丫寻人情感测试，来，好的，光着脚丫寻人，其实也就是，请问有谁进来过？”啊，这个怪怪的啦，你不要加重标准。不是啦，一下下，进谁先进来，给他摸脸，用脚，而且他脚也只能摸一下下而已，摸脚一下下。可以啊，地位，那你要用脚去 touch 他的脸，蹭出来。好，小心哦，来，他的脸会去来。你很抽残呢，你看哦，他的脚手直接卡进去。这个脸有点偏油，应该不是我男友。哦，偏油。哎呦，哎，可是他这发际线感觉有点往上，又感觉好像是。这好难猜，感受一下，感觉一下。这是第一位一号，来二号，请就位。我只能说，另外两位老公真的是招谁惹谁耶。哎，二号的脸呢？哎，这对男生是享受吧？真的好像是。二号来感受一下，感受。哎呦，怎么样？触感是什么？哎呦，聪明！哎呦，他用那个地方，他真的是在。这个应该是我男朋友。他在指认。哎呦，为什么？有什么感觉？刚那是你老公啊，这个是你男朋友。喂，没有胡子，他然后我男朋友他的胡子都不会刮干净，就有胡渣。哦，胡渣男。第三位，看一下，胡子去。一夜之间白了头，他们也有说这个胡子超多的，这个绝对不是，一摸就知道了，这个渣更多，对，大渣男。我觉得他脚好强，对，好灵活了。好，正确答案是二号。来，二号你出来，恭喜你自己看一下，这是你老公，男友，一样有胡渣嘛，一样有胡渣，抢进来。对不对？啊，二号是这个，因为他们感觉脸型都蛮像的，然后头一样，发际线没有啦，你猜对了，他就对了，二号。